来关心减掉消息，有“林口王”之称的亚新国际开发公司董事长姚连帝却卷入了内线交易官司。今天下午5点多，姚连帝被移送了台北地检署复讯。晚间获得交保的时候，他也接受媒体访问，来听一下他的说法。不晓得这个，那几天是不能够买股票。那有我有跟人家买了几百张的股票，啊，那当然这个，也误触了法网了哈。那当然中间呢，这个经查之后啊，这个获利是46万多，啊，46万多了哈。那所以这个46万多就自然要缴回哈。那这个当然就是我们也觉得很。怎么讲？就是不懂法律嘛，哈。那当然就是在重大信息公告的时候啊，不知道那几天不能买股票，就买了这个。但是我们买的几百张的股票都是做长投了，哈。那就是因为这样子。好，整体事件就是因为亚新国际呢开发在2020年11月的期间公布了土地处分利多的重大消息之前，公司的高层涉嫌内线交易获取了不法套利，减掉兵分八路的搜索，约谈了董事长等5个人。晚间复讯后，姚连帝也以100万元交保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也不要忘记收看《华视新闻杂志》哦。